分的炒匀炒香，把豆瓣酱充分的炒出红油，炒制到五花肉也可以闻到浓郁的香味。这个时候再把切好的葱姜蒜倒入锅中煸炒增香，把它们充分的炒香后，先把辣椒和芹菜倒入锅中，先用大火快速的把它们在锅中翻炒均匀，先把食材在锅中炒制到略微有一些翠绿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再把炒制过的杏鲍菇一同倒入锅中，把杏鲍菇先在锅中给它充分的翻炒均匀，然后开始调味，在里面加入适量的生抽，不需要太多，加入少许的鸡精，再加入少许的白糖提鲜，然后把食材在锅中充分的翻炒均匀，炒至入味，炒香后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这样一道营养又下饭的杏鲍菇炒肉我们就做好了。杏鲍菇用这种方法做非常的鲜香入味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收藏，在家试试。